呼吸中止跟打呼可以做一些，第一个是临床症状的一个区别。当你去听，如果说一个像很规律性的打呼，大概只有打呼，但是如果打呼中间突然没有声音，然后有一个很大声的，也就是说你的打呼的频率是多样性的，然后中间伴有没有声音的时候，就通常是代表有所谓的呼吸中止。这是从临床症状来看。那有没有呼吸中止？通常确诊就是要做所谓的睡眠检查，用睡眠检查来看我们的呼吸中止每小时的次数。那一般来讲，成年人5次以下那是正常的，那5次以上是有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。那小孩子1次以下是正常的，1次以上是有所谓睡眠呼吸中止。